我买了一些万圣节的贴纸来贴我们的办公室，我贴了这个了，楼上也有贴一张，现在还要贴。他想用那个撸我。这个是静电的贴纸，所以不用怕到时候会残胶，你看它很松的。哦，难怪我想贴门口。哦，应该是要给鬼的，所以先贴鬼的。鬼的南瓜的贴纸。重复使用。不。Hello， 我是这里，这个巫婆餐。这里已经有一个 Halloween， 这里也可以贴。那我先贴。这是瓷砖，所以这边也可以贴，但是我觉得没有脚漂亮。如果你们有买这个的话，你们可以拿小的纸箱，这样子撸一撸。但有时候手会有手汗的时候，它就会掉。巫婆是谁？你呀、啊，你就是那个巫婆。就这样，拜拜。